就在下礼拜五，苗疆圣女她要来了。9月27日正式来临，这里建议各位先买10元的福利组合包，就算没有要抽买一下也蛮划算的。抽奖方式大概和梧桐一样，不过还不确定是用蛋币还是闪耀币。那么我们先看一下官方是出的内录吧。我曾经答应过要娶她回家。谁也不许伤害我的主人！